这两天呢，孩子感冒发烧咳嗽的比较多，我发现一个很严重的问题，给大家提个醒啊，一定要注意啊。刚才有一个病人来到分诊台，他挂号要干嘛？要买药，买什么药？买这种孩子咳嗽、感冒、发烧的输液药啊。正常来说，急诊肯定是不用给他卖的。然后我无意间看了看他要买的什么药，我当时一看之后，脑子一下都懵了，2种抗生素加1种激素。我说这个是谁让你买的？他说孩子小，这段时间呢，医院感染的人比较多，孩子也感染的比较多，不想让孩子来医院输液，就在家附近这个小诊所输液。说这个小诊所呢，以前呢，他们家孩子、老人呢有点小毛病，输液2、3天就好了。那今天去输液呢，说这个药不全了，没有了，让我们呢来医院买药，买完之后回去给输。我当时意识到很严重啊，这个问题。这个小诊所用的药太猛了，太猛了，2种抗生素，1种激素。这个孩子是什么原因导致发烧咳嗽也不知道，就这样盲目去给孩子用了。那孩子会不会过敏？对不对症？而且他用的药对不对？上来就用这么大剂量冲击疗法，是不建议的。所以说，我觉得这样的情况可能出现很多人群之中啊。我们来医院之后呢，如果说孩子不舒服、老人不舒服，经过检查化验之后，对症用药、合理用药，能口服不积住，能积住不输液，而且呢也没有上用这种大剂量的冲击疗法，多种抗生素联合使用，加个激素，这个用完之后，那以后孩子再有什么毛病，你再用一些普通的一些抗生素，那可能都没有用了。所以一定要给各位家长提个醒，有问题了来医院听医生的。